哪里来的毛猴？给我拿下！大王息怒，下来吧。狗眼看人低。停。你看，这就是那个妖仙。你叫谁妖仙呢？哪个是妖仙？还不快快拜服，乱看什么？你那么大声干什么？妖仙一说，只因大王不在仙路，入了仙路，住了官名，你自然也就是上仙了。就封他个弼马温吧。封下界圣人孙悟空为弼马温，参见弼马温大人。有来头的能给这么个芝麻官当吗？笨死了。帽子，那我不骑他，我骑你。世人养马都会同时养只猴子，马呢最容易受惊吓。这马若平素习惯了猴子的闹腾，马呢也就很少惊了。这弼马温听着名就高的没品，就是那个未入流最低的啊，就是个看马的头。这剑仙和玉帝老儿啊，骗我，骗我，没有颜面，没有，没有颜面呐。天宫里好不好啊？好玩吧，好玩吧。不好玩，不好玩。哎呀，就是那个弼马温。对，那就是个养马的头啊。你有如此神通，如何与他养马？大王，你不如做个齐天大圣。齐天大圣。这泼猴着实无礼，朕特封托塔天王李靖为降魔大元帅。可大了不起啊，我在这儿呢。本来该一棒子打死你，有空没人去报信。骗死你！这弼马温神通广大，啊，给你的宝贝真多，风火轮救娃娃。不要再玩了，你听我说呀，孙悟空，听宣。宣个啥呀？玉帝准奏，封你为齐天大圣。你没骗我？对天发誓。齐天大圣，齐天大圣，齐天大圣。
齐天大圣有没有比那个托塔的老李的官大？比他大，那天他还敢给我瞪那么大眼睛，明天我就收拾他。孙大圣，请吧。我当齐天大圣了。大圣。